却无法证实。不过因为考古学家找来了攀岩高手及垂降人员的试验，让这种特殊的矮帐之谜渐渐有了轮廓，现在也衍生出矮帐的高空表演。龙虎山崖墓之所以这么集中，与所在的鹰潭这块山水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。专家们认为，悬棺帐或许是来自古代仙家思想，他们信奉把死者送入天堂，带有神学宗教色彩。而道教思想认为人可以通过修炼成仙，这两者之间有密切的联系，对龙虎山崖墓文化来说是很有意义的。这样的表演现在天天都有，如果有机会来吃，一定要记得开开眼界哦。上海的时候跳跳了，非常惊险，对。哦，这个表演而已吧，真的不会这样子吧？真的，他没有解开嘛？不是这样，不一定，他只是一个设想，是其中的一种设想。表演。这种方法最跟当时的那个时代背景最吻合，它是作为一种表演吗？这个据说在崖墓考古期间，曾在悬崖上发现一把十三弦的千年古琴，与代表了春秋战国时期陶器工艺水准最高的印纹印陶罐，更添加了这个悬棺群的神秘色彩。